天的话雨纷乱落在耳际，你我沉默不回应，牵你的手你却哭红了眼睛，路途漫长无止境，我会提起勇气好好地呵护你，不让你受委屈，苦也愿意，那些痛的情落在春的泥土里，滋养了大地，开出下一个花季，风中你的泪滴滴滴落在回忆里，让我们取名叫做真心，让我们懂得学会珍惜。我想起来一件事，就是赖明伟第一次上电视是跟萧敬腾来康熙吗？对，是不是第一次？那时候还没有参加第二届星光，那时候我还没有参加。哇，你现在跟他还有维持友谊吗？现在有啊有啊。你认为这样现在应该翻脸吗？就是你知道两个人就同时都进入演艺圈，就会比较微妙的关系啊。他当初以萧敬腾朋友的身份来康熙，现在已经是二代星光的冠军了。真的耶，现在是非常恭喜你，很棒。对啊，谢谢谢谢。